你在干什么？老公，你回来了。这戒指，谁允许你碰这个戒指的？我送给诗诗的东西必须是干净无瑕的，被你这种龌龊的女人碰过，我嫌脏。诗诗，这戒指是送给她的。不然呢？你不会以为这枚戒指是买给你的吧？你配吗？厉景琛，我才是你的妻子啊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对我？闭嘴！你还敢问我为什么？你这厉家女主人的位置是怎么来的？你心知肚明，还需要我提醒你一下吗？我这辈子都忘不了你这张令人作呕的嘴脸。景琛，你真的误会我了，我……别在我面前装出一副委屈的样子，滚出去！我多看你一眼都觉得恶心。景琛，你听我说，我……既然你听不懂我说的话，那就跪在外面好好反省吧。当年的事情不是我做的，我都告诉过你，你为什么就是不相信我？那个白诗诗，你这种恶毒的女人根本不配提诗诗的名字。你应该感到庆幸，我只是让你在这跪着好好忏悔赎罪，就凭你这些年对诗诗做的事情，让你死一万次都不足惜。我没有做任何伤害她的事情，我为什么要忏悔？闭嘴！不是你，诗诗会出车祸吗？三年了你依旧不知悔改，我在这里跪着，什么时候意识到自己错了，什么时候再起来？景琛，景琛，景琛，快景琛！哟，几日不见，你怎么跟个丧家之犬一样跪在这里？白诗诗，我们家的家事还轮不到你一个外人来插手。哼，外人，苏七啊，你还真是不见棺材不落泪。我们两个到底谁才是那个外人？你什么意思？有个好消息要告诉你。我肚子里面已经怀了景琛哥哥的第一个孩子。你说什么？你说什么？苏七，我说我怀孕的是景琛哥哥。不可能。哪有什么不可能啊，在景琛哥哥心里，当年救他的人可是我。当年的事情究竟是怎么样的，你心知肚明。那又怎样，锦城哥哥就是相信我呀。苏七啊，我肚子里的怀的可是厉家的孩子，要是这个孩子被你亲手害死的话，锦城哥哥会怎么想，又会怎么做呢？你要干什么？你为了陷害我，连你腹中的孩子你都可以利用吗？我怎么可能真的舍得用自己的孩子？但这些都不重要，而这个孩子即将当着景琛哥哥的面被你亲手害死。你干什么？苏七，你不要害我的孩子。苏七，苏七，你为什么要推诗诗？不是我，我没有，是他自己。够了，我的亲眼看到你把他推倒了。锦城哥哥，我好痛。诗诗别怕，有我在，谁也不能伤害你。锦城，本来就是我，现在好不容易有了这个宝宝，你居然敢推他，给我滚！锦城，锦城，我好痛，我的肚子。不过是推了你一下，就开始装模作样。
苏琪，收起你那副令人讨厌的嘴脸。锦城哥哥，我的肚子。去医院。你最好祈祷诗诗没事，不然我不会放过。越珍贵越无解，哪有的爱不过是终于爱。你都怀孕一个多月了，怎么这么不小心？你身体本来就比较虚弱，再不注意以后可就没这么幸运了。孩子，妈妈一定会保护好你的。走，跟我去赎罪。李景琛，你抓疼我了，你到底要干什么？诗诗还等着你救命，要不是因为你，她会大出血躺在抢救室里生死不明吗？你还有没有良心？她就算是死了跟我又有什么关系啊？苏七，如果不是因为你推她，她会流产导致大出血吗？你还是和当年一样恶毒。我都说了，当年的事不是我做的，现在也是他故意摔倒嫁祸给我的。他连怀孕都是假的，你怎么就是不相信我？他是骗你的。相信你让我怎么相信？当年是谁恬不知耻爬上我的床？又是谁因为嫉妒找人开车要诗诗的命？诗诗现在还躺在抢救室里生死不明，医生说了只有你的血跟他匹配，但凡有一点点良心就立刻跟我去献血。白诗诗他就是个骗子，他要死你就让他去死啊。苏七，你这个毒如蛇蝎的女人根本没有资格说他，所有的一切我都亲眼看到了，你再怎么狡辩也没有用，这全部都是你欠他的。我不欠他任何东西，我凭什么要去啊？你，我怎么了？我就是想让他死，他死了我才开心。事到如今你还不知悔改是吧？好，是你逼我的。来人，你们几个摁住他，给他抽血。景琛，真的不能抽，我求求你，我怀孕了。这么多年你都没怀孕，现在抽你点血你就怀孕了？找这么烂的借口把我当傻子吗？我告诉你，别耍流氓，今天你就是死了你也得给诗诗输血，把他的血全部给我抽出来，有多少抽多少。景琛，你真的忍心吗？这是我们的孩子啊！李景琛，用你孩子的命给诗诗的孩子赔命，你们愣着做什么？给我抽！李先生，真的还要再继续吗？再继续下去，他真的会死的。死了最好，继续抽。李景琛，但白诗诗的命是命，我和孩子的命就不是命了。就你也配和诗诗相提并论？你这种蛇蝎毒妇，命硬死不了。李景琛，我恨你。看来还是抽少了，你们继续抽。苏琪，这就是你爱了三年的男人，值得吗？很抱歉，苏小姐，您的身体严重缺血，已经无法为孩子提供基本的营养所需，孩子已经没了，您节哀。宝宝，对不起，妈妈没有保护好你。苏琪姐，对不起，我不知道你也怀孕了，锦城哥哥是为了救我才让你给我输血的，你别难过了。听到你说话我就觉得恶心。你这什么态度？诗诗都跟你道歉了，你还想怎样？我想怎样？我的孩子没了。我不知道你真的怀孕了，不然……不然怎样？李景琛，我那么求你，你眼里只有你的诗诗，你有在意过我哪怕一点点吗？苏西姐，都是我不好，你不要怪景琛哥哥，都是我的错。苏西，你干什么？我干什么？我要他给我的孩子偿命。景琛哥哥，如果他打我能让他好受的话，那就让他打我好了。
苏七，你有什么资格让诗诗偿命？要不是你把她推倒，害得她流产大出血，你也不会失去孩子。我告诉你，这一切都是你自己造成的。苏七，显代，白诗诗，这该不会就是你所谓的流产大出血吧？锦城哥哥，他在说什么？什么血袋？我不知道啊！你相信我。苏琪，你闹够了没有？原来不被爱，就是说什么都是错，做什么都不对。李景琛，我们离婚吧。李景琛，我们离婚吧。你发什么疯？你竟然敢跟我提离婚！我没有发疯，我很清醒，我要跟你离婚。好，别后悔。我们的孩子死了，你就没有什么想说的吗？你有完没完？孩子已经死了，你为什么一直在提？说吧，你想用这个孩子得到什么？我想要的东西，你给不起。我要你把我的孩子还给我，苏七。我要你把白诗诗身上属于我的血抽回来，你做得到吗？苏七，不要这么咄咄逼人，给你的已经够多了。那就没有什么好说的。人生短暂，你要精彩，就请把我的爱淘汰。苏七，你给我站住！你害死我的大孙子，我要让你偿命！你这个人面兽心的毒妇，是想让我们厉家绝后吗？老天爷呀，我们厉家到底造了什么孽呀？娶了这么一个扫门星，家门不幸啊！我没有害死你的孙子。你没有害死我孙子，那诗诗怎么会流产？那么多的血，你怎么忍心对一个孕妇下手啊？你们厉家人还真是眼瞎，被一个白诗诗耍得团团转。你给我站住！你给我说清楚！你给我说清楚！你不就是看不上我吗？你不就是想我和你的儿子离婚吗？现在我们已经离婚了，你满意了吧？白纸黑字写得清清楚楚，我和你们厉家已经没有任何关系了，你给我让开！你给我站住！我让你走了吗？我和你儿子已经离婚了，你还想怎么样啊？就算你们离婚了，你也要给我大孙子偿命，跟我去找诗诗，给他磕头赔罪，走啊！你放开！苏七，你干什么？苏七，给我妈道歉。我凭什么道歉？厉景琛，我们已经离婚了，倒是你，请你管好你的家人。你给我站住！你就算要走，也不能带走我厉家的东西。我没有带走你们厉家的任何东西。你说没有就没有。把箱子打开，我们厉家的东西你一样都带不走。算了，让他走。不行，不能就这么便宜了他。你们有完没完？你身上穿的带的都是我们厉家的东西，你都不能带走。明明不甘心，明明还在等，却偏要假装早就不走，明明奢望着你也在此心动。满意了吧？让开！景琛，你赶紧拦着他呀，他害了我的大孙子，你让他给诗诗赔罪。妈，诗诗没有怀孕。什么？诗诗没有怀孕？反正不管怎么样，苏七都不能进我们厉家的大门了。妈，
狗啊你！我说你怎么这么爽快就答应离婚？原来你早就找好下家了！你可不要脸的东西，竟敢给我儿子戴了绿帽子！看我今天不打死你个不要脸的贱人！我打死你个不要脸的贱人！妈，我现在已经和你们厉家没有任何关系了。就算我和别人在一起，你也管不着。如果你再敢对我动手，我会直接报警。哼，管好你妈。苏西，你急着和我离婚，就是因为这个男人。你管不着，不管哪个男人，都比你厉景琛强。你真的出轨了，苏西，你还要不要脸？前一天还在跟我装深情，今天就能跟着别的男人回家，你很恶心。你给我闭嘴！你不配这么说，苏琪。哎呦，儿子，儿子，哎，你可别打了，厉景琛，你有必要搞得这么难看吗？不知道的还以为你有多爱我。爱你，你配吗？那就别在这丢人现眼，我们走。好。Can't you stay with me tonight at the end of the day? 我一大长夜回家。爷爷，知道回来了。爷爷，哎呀，哭什么？当初你死活要嫁给厉家那小子，我就说那小子不行，你非不听。现在知道后悔了？我知道错了。好了好了，别哭了，不就是个男人吗？咱们苏家的孙女有多少人抢着求着要娶？爷爷给你找十七八个帅哥给你，好不好？别哭了啊。爷爷，我不想再嫁人了，我就想好好陪在你身边。真的？嗯。那回来了，就要好好的继承家业了。爷爷老了，苏家的产业要交到你手里了。啊，季川，老爷子，晚上有个宴会，你带小姐去。我要让全市的人都知道，我苏荣孙女到底有多优秀。今天的宴会非常重要，听说顶级财阀苏家的人也会来，这关乎厉家生存，你一定要谨言慎行。放心，景琛哥哥，我不会给你丢脸的。嗯，但是苏七他怎么会在这里啊？他身边跟着的是季先生。我听说季先生一向花心，他会不会是被季先生骗了呀？骗了也是他活该。走，别管。嗯。看到没有，那人身上带的好像是皇室珠宝最贵的那一套，价值1000多万。看到了看到了，你看他身上全是高定。这是哪家的千金小姐啊？这么好。哟，苏七，我以前怎么没发现你居然这么下贱？为了见景琛哥哥一面，居然不惜出卖自己的肉体。你可真脏。再脏也没有你脏。毕竟我不要的垃圾你都当个宝。你。你以为你比我好到哪儿去吗？这么贵的珠宝，看来季少对你挺不错，没少在你身上花钱。看来平时你在床上下的功夫可不少啊。果然，思想肮脏的人看什么都脏。我再怎么样也比你知三当三的好。你苏七，你说谁是小三？我跟景琛哥哥是真心相爱，更何况我们马上就要结婚了，哪像你一个上不得台面的情妇，也不知道什么样的父母，
才会交出你这样喜欢做别人情妇的女儿。你白石石，我警告你，你要是再敢惹我，我就对你不客气。苏西，我倒要看看你要对石石怎么不客气。锦城哥哥，都是我自己不小心，跟苏小姐没关系。你不用替她说话，我都看到了。苏西，谁给你的胆子敢欺负石石？我这就叫欺负了。当初你们压着我，要我给白石石输血的时候，怎么就不叫欺负了？够了，你有什么不满冲我来，你不该动他。那就麻烦你管好你的家人。白石石，你要是不会说话就闭嘴，要是再让我听到你侮辱我和我的家人，就不止一巴掌这么简单了。站住，我让你走了吗？打了石石连句道歉都没有就想走，苏七，你当我是死了吗？那你还想怎样啊？给诗诗道歉。道歉他也配？苏七，你不要挑战我的忍耐极限，跪下道歉。苏小姐，我也不为难你，只要你跪下给我道歉，我会原谅你的。好啊。白小姐，不知道我这道歉够不够诚意啊？苏七，你怎么，厉总不满意？需不需要我再来一杯？别太过分，否则对你不客气。堂堂厉氏集团总裁，还想打人不成？苏七，你别逼我，给石石道歉。大家小心，那个灯又掉下来了。苏七，苏七，季川，七七，你没事吧？苏七。干什么？白石石刚刚推了我，差点害死我，你没看到吗？锦城哥哥，刚刚是我自己不小心没站稳，不关苏七姐的事。无论如何，石石都是我厉家的人，还轮不到你来教育。给石石道歉。道歉？他配吗？如果没有他，我就不会失去我的孩子。他白石石欠我的，应该拿什么还？苏七，你怎么堂堂的厉氏总裁还想打人不成？厉锦城，你敢动七七一下，我们苏家绝不会善罢甘休的。苏七姐，孩子的事是我不对，你打我吧，如果打我能让你好受一些的话，你就打我，你千万不要怪景琛哥哥。打你？你也配让我动手？白石石，我告诉你，就算将你千刀万剐，都难解我心头之恨。好痛，好痛啊。苏七姐，我承认是我不对，如果不是因为我身体弱让你给我输血的话，你也不会失去这个孩子。锦城哥哥，我好冤。苏七，你太过分了，是我让人抽你的血，你的孩子没了和诗诗有什么关系？最好祈祷诗诗没事，不然我会让你付出代价。厉总，白小姐现在情况危急，需要输血才能脱离危险，但是目前医院 RH 阴性血不足。血的问题我来想办法，你们现在只需要保证让她在血到之前没有危险，否则我让你们整个医院陪葬。做得不错，钱很快就打到你的卡上。谢谢白小姐。苏七啊苏七，只要我白诗诗在的一天，你就别想好过。苏小姐，厉总让你跟我们走一趟，请。七七，七七现在在哪儿？给我查！
立刻把他带去给神师输血。是。厉景琛，你有没有搞错？我现在跟你已经没有任何关系了，你还要把我绑来给他白诗诗输血，当我是什么了？你挥之即来招之即去的狗吗？有新金主了，说话硬气了。100万，够不够？300万，够买你的血了吧？拿去。厉景琛，你是不是觉得所有事情都可以拿钱来解决？还不够，500万。足够了吧？我劝你不要太贪心，500万足够你这种女人挥霍。那我是不是可以认为，她白诗诗的命在你眼里只值500万？你什么意思？500万，成交。但是，是我给你500万，我要她白诗诗的命。500万。我要他白诗诗的命。苏琪，厉景琛，你是不是觉得所有人都图你的钱？以前是我傻爱着你，所以你说什么就是什么，所有的委屈我都可以忍受，但是现在我不爱你了，你又算是个什么东西？你不爱我，那你爱谁呀？你的新金主季春，我爱谁跟你有什么关系？我们已经离婚了，我爱怎么样就怎么样，你管不着。你真是下贱，刚离婚你就爬上别人的床，怎么，是我以前没有满足你，让你这么饥渴？对，我就是宁愿爬上别人的床，也不愿意跟你再有一丝一毫的关系。再说一遍。你放开，放开。厉景琛。姐姐，对不起，我来晚了。来的还挺快，还挺担心你嘛。厉景琛，七七是我们苏家人，你敢动他，是要和我们苏家人作对吗？什么时候一个苏家养大的狗就能代表苏家？你，厉景琛。你说话放尊重点。这就护上了。苏西，你算盘打错了。他再怎么叫嚣也改变不了他不是真正的苏家人的事实。你跟着他只会再次被抛弃。厉总，这是嫉妒吗？我告诉你，无论如何七七都是我一生要守护的人。即使不靠着苏家，我也能护着他。厉总，我希望你不要再打扰我。毕竟你是七七的前夫，还有了未婚妻，所以还是保持距离的。七七，我们走吧。苏七，我再问你一次，你真的要跟他走吗？不然呢？留下来给白诗诗输血，我告诉你，不可能。好，你别后悔。苏七，你这个水性杨花的贱人，不仅扒着景琛哥哥不放，还让苏家的季川为你神魂颠倒，那就别怪我送你一程。刚刚厉景琛好像误会了我们的关系，我就是不爽他那么说我，所以才没解释。你不会不高兴吧？川哥，本来就不关你的事啊，刚刚是厉景琛说话太过分了，根本不关你的事。川哥，其实在我心里我一直都把你当亲哥哥，我和爷爷从来都没有把你当过外人。亲哥哥吗？知道。所以川哥，你千万不要往心里去，我们永远都是家人。七七，其实我
白小姐，你交代的事情已经办好了。锦城哥哥，刚刚医生说我的病情已经好了很多，过段时间我们就可以继续要宝宝了。你不爱我，那你爱谁呀？你的心经住季春。 我爱谁跟你有什么关系？我们已经离婚了，我爱怎么样就怎么样，你管不着。医生，医生，快来人呐！锦城哥哥，你刚刚有在听吗？你刚刚说什么？我说。 医生说我们可以要宝宝了，走吧。哎，刚刚听说苏家人出了车祸呢，那个女的流了那么多血，估计今晚可难熬过去了。哎，太惨了。锦城哥哥，你刚刚有在听吗？我先去看看，你在这等我。 说会医生守护他吗？才过去多久就让他进了医院？这就是你的守护。医生，病人现在失血过多，已经休克。你们谁是病人家属？我是。你们和病人什么关系？我是他丈夫，前夫而已。医生，我是他哥。 我妹妹怎么样了？病人现在失血过多，已经休克。这个是病危通知书，签了吧。医生，我求求你救救我妹妹。我们会尽力的，可惜我们医院没有她这种类型的血液库存。如果没有备用血源，她恐怕很难熬过今晚。那就掉啊！ 这种相同类型的血型本来就非常稀有，就算从最临近的城市去掉，最快也要3个小时呢。相同的血型，锦城哥哥，你是来救我出院的吗？诗诗，我有件事想请你帮忙。诗诗，你能不能给苏琪一些血？是苏琪生病了吗？是，她出了车祸。 现在急需用血，诗诗，你们的血型相同，所以你能不能？好，好啊，毕竟苏琪之前一直给我输血，我心里过意不去。只是我这身体刚恢复好，有些虚弱，恐怕……你放心，我一定会找最好的营养师来照看你的身体。 手术很成功，病人已经脱离了危险。锦城哥哥，锦城哥哥，你身子弱，赶紧盖好。锦城哥哥，我一个人害怕。 你留下来陪我好不好？会有护工来陪你，公司还有些事情我要处理，先好好休息。
白诗诗，你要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当然是看你死没死。苏七，你的命可真够大的，开车都没撞死你。果然是贱人，命硬。姐姐，我小七。白小姐，你交代的事情已经办好了。车祸是你安排的？是啊，是我安排的。真可惜没把你给撞死，害得我还得给你输血。不过既然你醒了，那就亲眼看着我怎么把你的血一点一点的抽干。你要干什么？你给我放手！给我放手！姐姐，你没事吧？白诗诗，你们在做什么？锦城哥哥，诗诗，你的脸怎么回事？是季先生打的，我就是担心苏七姐，想来看看她，没想到看到苏七正在和季先生他们争执，我真的不是有意要打扰他们的。诗诗，你闭嘴！苏七，你在心虚什么？我心虚？你知不知道你的白诗诗差点杀了我？白诗诗，你可真会演。你刚刚要杀我的那股狠劲儿呢？怎么一看到厉景琛来了就变了一副嘴脸？景琛哥哥，我不知道苏七为什么要这么说我，我真的只是想来看看他，毕竟我还跟他输了那么多血。演得真好。厉景琛，我告诉你，我的车祸就是白诗诗。够了。苏七，诗诗好心来看你，不知感恩就算了，刚醒来你就迫不及待找男人，真是下贱，白瞎了诗诗给你的血。厉景琛，怎么恼羞成怒了？刚刚不是虚弱吗？现在都有力气砸人了。苏琪，演技不错啊。你给我出去。既然这么有精神，那就跪下给诗诗道歉。她这么虚弱都是因为你。你给我伺候她到出院。你做梦！如果不是诗诗给你输血，你早就死了。苏琪，我再说一次，道歉。白诗诗她配吗？我嫁给你三年，我几次三番的给她输血，怎么不见她给我道歉？要我道歉也可以，让他把身上的血都抽出来还给我。苏七，你给我放开他！厉景琛，你们已经离婚了，你只是他前夫，你有什么立场带走他？我告诉你，你敢动他一下，我们苏家奉陪到底。好，好，你很好。苏七，以后你别娶我。川哥，我住院的事情你千万不要告诉爷爷。嗯，你先好好休息。不用告诉我，都知道了。不用告诉我，已经知道了。爷爷。老爷子。爷爷，您怎么来了？怎么，我不能来吗？出车祸这么严重的事情你都能瞒着我。要不是季川，你是不是出院了我还不知情啊。爷爷，不是的，我这不是怕您担心我吗？
再说了，您看，我一点事儿都没有。别以为你那点小心思我不知道，刚刚我还看见厉家那小子在这儿呢。啊，你老实告诉爷爷，你是不是心里还有他呀？爷爷，我……你先别着急告诉我，爷爷知道你没有这么快的心里就放下他了，但是琪琪呀，爷爷老了，苏家的继承权迟早是要交到你手里的，你如果还沉浸在情情爱爱当中，爷爷怎么会放心把苏家交给你呢？琪琪啊，商场如战场，厉家现在风头正盛，照这个势头下去，早晚是要取代咱们苏家的，到那个时候你将如何自处啊？爷爷，琪琪，爷爷现在给你两条路，要么你狠下心来真正的成为我们苏家的继承人，要么你就嫁给季川。季川这孩子我放心，苏氏交给他，他一定不会亏待你的。爷爷，我决定完成父亲遗愿，继承苏家。好，那现在爷爷以苏家家主的身份命令你，从明天开始你担任苏家子公司的总裁，而力士就是锻炼你的磨刀石。季川呐、啊，琪琪还小，苏氏直接交给他，董事会不会同意。这次让琪琪管理子公司，你可要帮我多看着他一点啊，尤其是不要让他再被厉景琛伤害了。您就放心吧，老爷子。好，我先走了。琪琪，无论你的选择是怎样的，我都无条件地站在你身后支持你。各位稍坐，咱们马上开始。哎呦，厉总，哎呀，好久不见啊，这位就是您的夫人吗？果真是郎才女貌，天造地设的一对啊！来，请张总，您过奖了。哎呀，哎，你看，张氏的张远和厉氏的厉总都在。这两年，厉家生意是越做越大。张氏如果支持厉氏的话，你说，这苏家首富的位置，是不是该换成厉家了？可不是吗？苏家自从苏月夫妇车祸死后，是越来越往下坡路走了。照这么下去的话，苏家早晚要被厉家取代。张总，这次我们来就是想打听一下风行的那个项目，不知道能不能让苏氏起死回生。那个，这你们刚刚也听到了啊，这苏氏子公司啊，空降了一位苏总。这苏氏也是老企业了，苏氏都有意向竞标，你说这后续跟谁合作？我不也得考虑考虑吗？苏家，苏氏集团子公司总裁到。这位苏总长得真不错呀。苏七，他怎么会是苏氏集团子公司新总裁啊？这位苏总长得真不错呀，你们认识啊？堂堂厉氏总裁厉总，谁不认识？张总您好，我是苏氏集团子公司新任总裁苏七。哎呀，苏总您好您好，哎呀，您长得真好看呀。你这一来呀，这全场可就没有人比得过您了。哦，张总过奖，我相信除了我的外貌，我的能力更漂亮。我就欣赏您这样的女士呀，真是
巾帼不让须眉呀、啊！苏西姐姐，白小姐，我的父母就生了我一个，我可没有妹妹。麻烦你不要乱攀扯关系。还有，我现在是苏氏集团子公司的新任总裁，麻烦你称呼我为苏总。哦，苏总，您跟这位厉氏夫人，你们认识啊？厉氏夫人，据我所知，厉总裁刚刚离婚没多久啊，这位白小姐就着急地称自己为厉氏夫人，也不怕别人笑话。还是说你们早就勾搭在一起了？白小姐是小三上位啊。景琛，我没有别的意思，我就是想跟苏七姐姐打个招呼。我苏七，这里不是你能撒野的地方。看来厉总刚刚没有听清楚我说什么。我是苏氏集团子公司的新任总裁，你听清楚了吗？听清楚了的话麻烦让一下。苏总，我知道你看我不顺眼，但你也不能为了见景琛一面，哄着季先生让你代表苏氏出席这次这么重要的招标会吧。我没有别的意思，我就是怕你万一把事情搞砸了，季先生会抛弃你。与其担心别人，倒不如担心一下自己。今天这项目要是被苏氏拿下，厉氏从此以后将会成为我们苏氏的踏脚石，到时候你白诗诗又该如何自处？好大的口气。那我倒要看看今天这个项目是你苏家的还是我厉家的。本次招标为公开竞价，价高者得，底价1亿，开始竞标。2亿。3亿。5亿。10亿。厉总，据我所知，10亿是这个项目的极限了吧？厉总现在咬着不放，难道还真是赌气不成？10亿。看来你们苏氏确实没什么眼光，况且10亿而已，我厉家还不放在眼里。怎么，你们苏氏没钱了？那这个项目我厉氏笑纳了。厉总，鹿死谁手还不知道呢。苏总，这个项目顶多值10亿，不能再跟了。我找人估算过，这个项目带来的价值远远超过10亿。如果被厉氏拿下和张氏绑在一起，那么苏氏就没有机会了。你不用劝我，我心里有数。20亿。景琛，苏七这是怎么了？他这么做难不成是季川授意的？看来苏七真的很喜欢季先生。25亿。30亿。厉总，你还要跟吗？我没工夫跟你玩小孩子过家家的游戏。一口价50亿。如果你能超过这个价格，这个项目让给你。还有没有比50亿更高的？50亿一次。好。苏总，真的不能再加了。子公司这几年一直在亏损，公司里的流动资金不到50亿了。50亿两次。50亿三次。厉氏集团出价50亿，恭喜厉氏集团竞标成功。我们走吧。去查一下苏七跟厉景琛之间有什么过节。好的，张总。爷爷，今天的竞拍被厉氏拍到了。来。琪琪啊，爷爷都已经知道了，不过就是一个项目嘛，不打紧的。爷爷，您不要再骗我了，今天竞拍项目公司连50亿的流动资金都拿不出。爷爷，咱们苏家。苏家在这个位置盛极必衰呀。
现在所有的人都等着苏家衰败，爷爷年纪大了，也镇不了多久了。琪琪啊，你能够看到这一点，爷爷感到很欣慰啊。爷爷，我要怎么做才能挽回苏氏？傻丫头，爷爷不求你能够力挽狂澜，只求你这一辈子能够平平安安，不要像你父母一样啊。什么？爷爷，您是说我爸爸妈妈的死不是意外？您是说我爸爸妈妈的死不是意外？那是谁做的？琪琪，不要问。爷爷之所以告诉你这些，是发现你已经开始成长了。苏家今后还是要你来继承，你要记住，没有完全的把握的情况下，千万不可轻举妄动啊，知道吗？你现在最要紧的是要做出成绩，成为苏家的真正的继承人，这样爷爷才能真的放心把苏氏交给你呀。爷爷，我知道了。爷爷，无论如何我一定会保护好苏家，不让苏家在我手上没落。苏总，项目已经被历史拿下，张远这时候邀请你去参加酒局，显然是不安好心。你要不还是别去了。他能约我，就说明他在苏氏和历史中还没有完全确定到底选谁。这是我们唯一的机会，就算是与虎谋皮，我也要试一试。好了，你在这儿等我，看好时间接应我。喂，季先生。哟，苏小姐来了，来，快进快进，走。苏小姐，来，苏小姐，请坐。苏小姐，请坐。哎呀，老张，难怪你今天不叫妞来陪你，原来是有极品美女啊，不错呀。哎，刘少，可不能乱说呀，这是苏氏子公司的总裁，收起你那套花花公子的样子啊。这是刘少，他这人呐，一向这样，你别往心里去啊。哎呀，苏总，抱歉啊，我自罚一杯，自罚一杯啊。哎，李总，你看苏总这么漂亮，比起那白小姐也不遑多让吧，不多看两眼。他也配和诗诗比？哎呦，是是是是是，白小姐在厉总眼里是心尖宠啊，是我多嘴了，该死该死。苏小姐，这厉总一向护短，你可别往心里去啊。你们可别这么夸我，苏小姐还是很有魅力的，不然怎么让季川心甘情愿把子公司总裁的位置拱手相让，博苏小姐一笑呢？苏小姐是吧？来，我敬你们。哎，刘少，这苏小姐是我请来的客人，我替她喝。啊，哎，你真，来来来来来来，锦城，这种场合苏七怎么自己一个人来了？不过看来他和这个张远玩的还挺好。喝，嗯，哎，干杯。哎，啊，张总，刘少，你们看到苏总可别把我们厉总忘了呀。我看人也到的差不多了，我们这么干巴巴的坐着也没什么意思，不然我们玩个游戏吧。哎，这个好，这个好，输的人脱下衣服。张总，今天我是来谈项目的，游戏我就不玩了吧。哎呀，苏小姐，来都来了，大家一起热热闹闹的玩一下不碍事的，有我在嘛。下次吧。哎，苏小姐，怎么这么想走？你是怕输？如果你代表的还是苏氏，你选择趁早离场也对，省得把苏家的脸面丢光。怎么会？我只是觉得今天这个场合不适合谈项目。项目？风行的项目
昨天你们苏氏不是已经输给我了吗？还有什么可谈的？风行的项目没了，还有别的项目，更何况昨天只是竞拍而已，还不是最终结果。厉总现在下决定会不会太早了一些？看来你很有勇气。好，给你个机会，赢了项目归你。好啊，玩什么？我奉陪到底。你输了。停停停停停停！哎哎哎！你输了。哎，刚刚刘少说输的人推荐衣服，景琛，要不还是算了吧，毕竟苏总是个女。苏七，愿赌服输。他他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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厉景琛，你真的要这么羞辱我吗？出来玩要遵守游戏规则，还是说苏氏跟苏小姐一样出尔反尔？够了，我愿赌服输，我脱。如果当初忍住就做朋友，会不会还有问候的借口？继续。哎，李总，脱一件行了。苏总也是第一次来，别把人吓跑了。这样，我替他向您道歉，让他敬你一杯酒如何？你替他？你们什么关系？我这不正追求人家呢吗？景琛，你看张总这么用心，你就给张总这个面子吧。苏总还真是有能耐啊。行，就给张总这个面子。好，来来来来，苏小姐，敬厉总一杯酒，这事儿就过去了啊。来，你想想啊，你没有拿到项目，怎么跟苏氏交代啊？想想苏氏，啊，苏小姐。你的快乐与我再无关，我也不再期待峰回路转。早就适应夜晚的黑暗，厉总，早习惯对我敬你。还要多久才能够走完让我们苦涩的这一段？还要多久眼泪才释然？虽然我还想继续纠缠，看着你的眼神不再残留天空，直到我们不再是我们。厉总，该年了。分寸早已无法青春，也许该做个寻常路人。看着你的眼神慢慢变得陌生，直到我们不再是我们。我付出了灵魂，你给过我诚恳，分手就不再是了结论。错吧，等等月光，你就一次一扇窗，泪花在起舞的窗，那样的忧伤下去没有人能抵挡。张总，刘少，你们慢慢玩，失陪了。张总，你们慢慢玩，我们也撤了，我们也撤。这，苏小姐，来来来来来来，坐，坐，都湿透了，我来给你擦擦。你说，为了一个女人多次伤害你，让你输血，甚至还杀害了你们的孩子。你说，厉总这么对你，你就不恨他吗？你，哎呀，苏小姐，你像你长这么漂亮，这么年轻，就是苏氏集团的总裁。我要是厉景琛呢，根本就不舍得这么对你。来，如果你跟了我，我会好好疼你的。张总，请你自重。自重啊，宝贝，自从我见到你第一面就爱上你了。厉景琛不要你，我要你啊！我有的一点都不比姬川少。别碰我！
老子还真是给你脸了，一个被厉景琛不要的破鞋，还不是靠勾引季川上位的啊？哎，老子今天看上你是给你面子，知道吗？哎，来吧，宝贝。别碰我！我告诉你，我是苏氏继承人，你们要是敢惹我，苏氏是不会放过你们的。继承人，你要真是苏氏的继承人，那就更刺激了。陆夏，我要让全市的人都看一看，苏氏的继承人是怎么在我身上浪叫的。救我！谁救救我？啊、哎呀，哇，这个厉景琛玩过的女人就是不一样啊！真相，来，宝贝儿，来。你个臭娘们儿，你等着！头怎么这么晕？难道是那杯酒？苏小姐，抱歉，我厉景琛。怎么，你以为是谁？怎么，弄成这样又想勾引哪个男人？张宇还是刘琦？哎，我好啊，我让你跑。今天我不干死你，我就不让你出这个门。厉总，你不是走了吗？敢碰他，你活腻了。你，厉景琛，你就不怕我跟苏江合作吗？我给你个面子，你把人给我，我们的合作还可以继续。你真以为我会在乎吗？张氏而已，我还不放在眼里。厉景琛，你不要太嚣张，你信不信我张家可以让你厉家永世不得翻身？那你大可试试，我厉景琛奉陪到底。厉景琛，我你怎么来了？你不是？我不来，你是不是就和他们睡了？苏琪，谁给你的胆子，敢一个人来这种地方？啊！我是谭相吗？谭相吗？苏家是没人了吗？季川他是死的吗？让你来谭相吗？你一个孤儿，什么都不会，离婚离开了我，你能会什么？难受，难受，难受，难受也是活该。该死，苏琪，这是你自找的。南风吹来清凉，景琛哥哥，苏琪，你为什么在这里啊？让开，苏琪，你都跟景琛哥哥离婚了，你要不要脸？你为什么在这儿？我为什么在这儿？当然是厉景琛带我来的了，不然为什么在这儿？不然为什么在他的床上？你不要脸！好歹我们也曾经是夫妻。总比你想爬还爬不上墙吧。贱人，你在做什么？管好你的人，我先走了。
锦琛哥哥，他为什么会在这儿啊？你来做什么？我是伯母让我来找你的，他说有事情要和你商量。知道了，我换身衣服就去。苏七，你该死！喂，是张远吗？你想不想得到苏七？我这有个交易，你有没有兴趣？你说什么？你知道我父母死亡的真相？是你？嗯，海洋，你是真不在乎自己父母是被谁害死的呀？你想要什么？我就喜欢你这样聪明的女人，一点就透啊！想要知道你父母是怎么死的，很简单，只要你伺候我，把我伺候舒服了，我就告诉你。那就没什么可说的了，告辞。你放开！你放开！上次让你跑掉了，这次怎么可能啊！我的宝贝儿，宝贝儿，来吧！放开！我放开了呀！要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干什么？你猜呀！来呀！叫我！放开！叫我！放开！声音越大越刺激嘛！厉景琛。来吧，宝贝儿。苏琪，真的是你啊！你和张总，景琛，救我！哎，苏琪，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不是你说让我到这里来，你好好伺候伺候我。你从我这里得到项目吗？怎么现在厉总一来你就翻脸不认人了？景琛，没有。哎，你不要听这个女人胡说八道啊！是他说昨天的好事被厉总打断了，心里过意不去，所以今天特意跑过来说补偿补偿我。苏七，没想到你为了自己的项目真的出卖自己的身体，亏景城哥哥老远看到你一个人来这种地方不放心，没想到居然是你情我愿。你闭嘴！我没有，他们在瞎说，我真的没有，你要相信我。够了，苏七，从今以后你的事情我不会再多问。景琛。张远，抱歉打扰你们的雅兴了，你们继续。无妨无妨啊，慢走。喂，景琛，快回来。跑，我让你跑。景琛，来吧宝贝。喝了这杯酒，保证让你欲仙欲死啊！来啊，不合适啊，直接，我硬上了啊！你，啥呀？嘿，哪个王八羔子打的我？季川，七七，你找死！三哥。他说他知道我父母死亡的真相，先带我去医院。我好晕啊。好，我送你去医院，你给我等着，我回来再收拾你。让开。让开！看来你前面戏演得不错，原来又是勾引男人的手段。苏七，可以啊，
为了扒上季川，连苦肉计都用上了。苦肉计，我就是苦肉计，我就是为了巴结季川，他季川就是比你厉景琛什么都强。怎么样，满意了吗？让开。苏七，厉景琛，我警告你，你和七七已经离婚了。你这么护着这个女人，那你知道昨晚她在我身下骚浪的贱样子吗？她只是一个我睡烂的破鞋，看来你眼光也不怎么样。厉景琛，既然你这么看不上我，那就麻烦你以后离我远一点，免得碍了你的眼。川哥，我们走，我不想看到他。厉总，张远的事情查清楚了，幕后指使人是谁？你还是自己看看吧。竟然是他！景琛哥哥，你是来接我出院的？景琛哥哥，这是什么？你自己看。诗诗，我知道苏七这些年因为我的原因一直针对你，但你这次真的太让我失望了。不是这样的，景琛哥哥，你听我解释，这件事我也是受害者，是张远，是张远他威胁我。什么意思？他说如果不帮着他把苏七约出来的话，他就要终止和厉氏的合作，还警告我说不能告诉你，不然就要我好看，我是太害怕了，所以才……所以你就帮了他？你知不知道苏七差点就……我知道，我承认，我是不喜欢苏七，但我从来没有想过要害他。景琛哥哥，你难道忘了吗？那天还是我提醒你苏七到酒店，就是怕他出危险。景琛哥哥，我知道是我做错了。但是景琛哥哥，所以我只能用这种方式去弥补。但是景琛哥哥，我都是为了你，为了历史，所以才对不起苏七姐姐。景琛哥哥，我知道错了，你原谅我好不好？我知道了，这件事不怪你，要怪就怪苏七自己太笨，中了别人的圈套。好了，你好好休息，我还有事情要处理，晚点再来看你。对外放出风声，从现在开始，厉氏拒绝和张氏的所有合作，并且通知张氏。要怪就怪张氏在这个位置待太久了，动了不该有的心思。川哥，我都躺一天了，让我出院吧。医生说了，体内的药性是没了，不过你身子太虚弱了，得静养。听话啊，好好休息，要不然我可告诉老爷子了。喂，老爷子，七七怎么样了？人家都欺负到咱们头上了，你还想瞒着我？七七是怕您担心，所以才让……这傻孩子为了苏家受了这么大的委屈都不吭声。季川，你赶紧带七七回来，我要召开苏氏会议，邀请所有的人来参加。我要让七七是咱们苏家的继承人的消息让全市的人都知道。好，老爷，刚刚下面来报，厉氏联合好多企业都对张家出手了，您看。没想到厉锦琛居然有如此魄力，既然厉家动了，苏家也去分一杯羹，正好借这次机会敲打敲打那些蠢蠢欲动的老家伙们，告诉他们我苏荣还没死呢。
你好，签字小费。那不是苏七吗？他怎么跟别的男人在一起啊？那是苏家的养子季川，可能是苏七认的哥哥之类的吧。毕竟在医院出现的除了丈夫也就剩亲人了。他能有什么亲人？当初还不是一个人嫁到我们厉家，婚礼当天娘家一个人都没来，害得我们厉家也跟着丢人。那季川不会是苏七的金主吧？说起来苏家子公司的新总裁还是苏七呢，不会是因为季川的原因吧？好啊，景琛不要他了，立刻就傍上别人了。难怪当初用狐媚的手段爬上景琛的床，现在就能爬上别人的床。我呸，真不要脸。不行，我咽不下这口气，我非要教训教训这个狐狸精不可。哼，苏七，你这个不要脸的东西。是你？你是得了牙结石吗？嘴这么臭。这里是医院门口，你要是有病就赶快去治，别跟个疯狗一样丢神。你敢骂我？骂你又怎么样？你要是再口不择言，我还敢打你呢。苏七，你怎么这么和伯母说话？白诗诗，是不是又是你搞的鬼？苏七，你在说什么？我怎么听不懂啊？伯母。苏七，有我在，你别想欺负诗诗。你是不是忘了，你只是我们景琛不要的破鞋，谁给你的胆子敢在我面前耀武扬威？你信不信我一句话就让你在这个城市里待不下去？你让谁待不下去啊？他就是苏家那个季川。哼，我还以为是谁呢，我教训我儿媳妇，你季小公子也感兴趣啊？教训你儿媳？七七已经和你们家儿子离婚了，现在是我们苏家人，不是你能动的。苏七，你们是不是背着我儿子早就搞到一起了？真不要脸。你嘴巴给我放干净点。怎么，我说错了？晋小公子，你可看清楚了，这个女人可是我儿子不要的破鞋。他当初能够爬上我儿子的床，威胁我儿子娶他，现在就能用同样的手段来对付你。这个女人啊，脏得很，你可不要被她给骗了啊。老杨头，你嘴巴给我放干净点，敢再说七七一句坏话，我找人撕烂你的嘴。还有你白诗诗是吧？我记住了，你对七七的我会加倍还给你，你给我等着。季川，我们走吧，爷爷还等着我们呢。好，我们走。嗯。气死我了，气死我了。电话，让我赶紧给景琛打电话。喂，景琛，你管管苏七。妈，我和苏七已经离婚了，你怎么又去找人家麻烦了？哎呀，景琛，他带了一个野男人欺负我，还把我推到地上了。什么？季川他竟敢打你？对呀，我到现在还坐在地上没起来呢，不相信你问诗诗。好了妈，这件事我会让他们给你一个交代。诗诗，照顾好妈。嗯。哎呀，查一下苏七在哪儿。都是我不好，要不是我多嘴也不会让您受这样的委屈。不怪你不怪你，是他们不知廉耻。那苏七他是嫉妒你。你呀，赶紧跟景琛把这个婚事给定下来，到时候我要让全市的人都知道我们厉家对儿媳妇该有多好。伯母。诗诗，你放心，等你们大婚那一天，我一定
要让那个苏七亲眼过来看一看，是他苏七不知抬举。嗯，七七，你还好吗？我没事。对了，川哥，有件事我一直想不明白。这次张远跟我说我父母死亡的真相另有隐情，我怀疑这不是空穴来风。你是说伯父伯母的死是有人安排的？当年我父母死亡给了我很大的压力，所以在厉景琛救下我之后，我向爷爷提出要嫁给他，可一向宠爱我的爷爷非常生气，还将我赶出家门。当时我就觉得很奇怪，现在想想，可能是当时爷爷已经察觉到了什么。老爷子肯定知道点什么，不过可能还没有查出幕后主使是谁，所以为了保护你才会。但爷爷也没想到在厉景琛家我也被盯上了。当年白诗诗设计诬陷我，说我找人开车要害他，还提供了我给司机的转账记录，可是这些我并没有做过。当时我也不敢回家，一个人的力量毕竟有限，我没有查到任何的蛛丝马迹，这件事最后也不了了之了，我也就吃下了这个亏。可是这次我不想就这么算了。你是说白诗诗害死了我的孩子，又能设计车祸，又能找人做假证，屡次差点害死我，他绝对不是想成为厉太太这么简单，我怀疑他背后一定有人。好，交给我，我一定查清楚。白诗诗，我说过你欠我的我早晚都让你还回来。厉总，苏家那边出手了，张氏今天宣布破产。苏家季川居然会为他出头，苏七呢？也在苏家吗？和季川一起？是。还有件事，厉总，苏家老爷子明天八十大寿，听说还有件重要的事情要宣布，据说是关于苏家继承人的。继承人？季川有什么动作吗？不清楚。去查。另外，给我准备一份厚礼，我要亲自去苏家祝寿。是。好久不见，好久不见。今天你真好看。啊，干杯！咱们都合作啊。你听说了吗？张家得罪了苏家，苏家直接把张氏给搞垮了。不愧是老家族啊，低调了这么多年，这一出手就惊人啊。是啊，不仅如此，听说啊，今天苏家老爷子也是来挑选未来孙女婿的。什么？苏家不是没有嫡系吗？只有一个养子季川，哪来的什么孙女？这你就消息落后了吧？听说啊，这季川当初也是苏荣给孙女培养的童养夫。你看看，来的都是各家的青年才俊，都是听消息来的。看来季川在苏家的日子也不好过。看来季川是要娶这个苏小姐为妻，那苏七岂不是季川见不得光的情人？谁管他？那这个苏小姐要是性格温和还好，不过苏荣就这么一个孙女，肯定是要捧在手心里的。要是被他知道了，苏七会不会死得很惨啊？同样是苏小姐，这苏七也太可怜了吧。哎，那不是苏七吗？他怎么在这儿？他就不怕苏小姐知道了吃醋吗？他身边跟着的人是谁啊？难道他知道了跟季川没有未来，所以就早早的换了金主？可这人也太老了吧。老爷，季先生来了。嗯，我知道了，下去吧。哎，七七啊，
你先玩一会儿。季川的父亲你技术出来了，我先过去一下。待会儿宴会开始了，爷爷多给你介绍几个青年才俊。爷爷，我都说了我还不想嫁人吗？哎，只是结交几个朋友而已，结婚的事儿不急，你多交几个朋友就不会孤单了，爷爷呀也就放心了。爷爷，哎，别撒娇了，你看大家都在这儿呢啊。厉景琛，你怎么在这儿？苏琪，你真让我觉得恶心啊。厉景琛，你在发什么疯啊？苏琪，没想到你这么饥不择食。你在胡说什么呢？怎么一个季川还满足不了你，你非得上赶着给一个老头子当情妇？厉景琛，怎么你有胆子做没胆子承认了？苏琪，你就这么缺钱吗？对着那张老脸你都笑得出来，那你凭什么在我面前装清高？怎么嫌我厉景琛没钱？你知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？我当然知道，我承认我是有点在意，但只限于你这具身体，我没玩你之前谁都不许碰你，听到没？厉景琛，你说够了没有？妈，生气了？厉景琛，我们已经离婚了，我爱怎么玩怎么玩，你管这么多干什么？你该不会是吃醋了吧？景琛，你们，你的未婚妻来了，怎么你还不放手吗？苏琪，你为什么还要缠着景琛哥哥不放？你知不知道我们马上就要订婚了？哦，厉总要结婚了，恭喜恭喜。既然厉总已经家人在怀，那就应该恪守难得，不要再沾花惹草，建议四千了，你觉得我说的对吗？我还有事就先走了。厉太太可要管好你的未婚夫啊，毕竟还没有结婚，小心被人截胡呀。你放心，只要有我在一天，绝不可能让这种事发生。哦，也是，毕竟你更擅长抢别人的东西呢。我们什么时候要订婚？是我看不惯苏青那个嚣张的样子，我才那么说的。他今天季川，明天这个总的，他有没有想过你是怎么想的？别人是怎么看你的？锦城哥哥，你别生气啊。下不为例。没想到离了婚，锦城还是那么在意你，一定要你好看。诸位请安静。感谢各位赏脸参加我苏荣的寿宴，这一转眼我已经80了，苏氏也有60个年头了。今天我要在这里向大家宣布一件事情。这是苏七，是我苏荣唯一的亲孙女，也就是我今天要讲的。从今天开始，苏七将成为我们苏氏的唯一继承人，担任总裁的位置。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，苏七怎么会是苏家千金？我叫苏七，希望大家以后多多关照。
苏小姐，苏小姐，关系，苏小姐，你们好。你为什么要隐藏身份嫁给我？如果我从一开始就告诉你，我就是苏家继承人，你会对白诗诗视而不见，好好珍惜我。你不应该骗我说你是孤儿，从乡下来的，举目无亲，因为我犯贱啊。我为了一个不爱我的人，我宁愿和家里人断绝关系，死也要嫁给你。为什么？为什么想嫁给我？可能你早就忘记了，十年前。快走！雨点在路灯光里坠落，你背对我站着，从笑容里逃脱。星星在头顶燃烧夜空，最后一点从容，在决绝中消融。秋天里的风吹拂着夜枯黄，快飘落，别计较是谁说谎。重叠的影子，你我的相识，都是碰巧的故事。我到现在都还记得，十年前，是你，是你，厉景琛，不然你觉得我堂堂一个苏氏千金，下嫁到你们厉家，给你厉家做牛做马，图什么呢？你为什么从来都没告诉过我？就算告诉你了，又能改变什么？从一开始，你就认为我是那个别有用心的女人，可明明当初我是被别人下药的，而我。景琛，不要，景琛，不要，景琛，景琛。从那以后，你就认定了我是对你有所企图。可我说了，我也是受害者。这些话我不是没有告诉过你，可你听得进去吗？我又能怎么样呢？对不起，苏七。我说这些，不是想听你跟我说对不起。苏七，请称呼我为苏总。我希望你从今以后不要再来打扰我。厉景琛，放手！你让开！季川，你逼我对你动手，在我苏家的地盘，你敢对谁动手？你就是厉景琛，你就是厉景琛，厉家小子，不知道我有没有这个荣幸，能请你喝杯茶？爷爷，姐姐，你就在这儿等着。季川，哎，请厉总。到我书房去。是。厉总，请吧。琪琪跟我提到过你，琪琪这孩子，父母去得早，这孩子一向独立。从小都喜欢自己做主。三年前，他跟我说：“爷爷，我想嫁人了。”我当然不同意，因为我压根儿就不认识厉景琛的。他跟我说了你，我就查了一下，看看我这精心呵护了20年的宝贝孙女儿，究竟是被什么样的狼崽子叼走了。这一查还真让我查出一点东西，你根本就配不上琪琪，无论是当初还是现在。苏老，苏爷爷，您这么说是不是有点偏见？放眼全市，能和我厉家比较的没几个。年轻人，你还是那么心高气傲，你以为三年前你们厉家还是二流家族的时候，面对厉家二房虎视眈眈，你一个刚上任的总裁凭什么坐稳了厉家？自然是我们苏家。我是担心琪琪嫁过去以后受罪，才暗中相助罢了。年轻人，你现在所倚仗的
都是我苏家施舍过的东西，我苏荣还看不上眼，离其亲远一点，不然离开我老头子欺负小辈。季川，松科，是，老爷子。李总，请吧。苏爷爷，这是我和苏七两个人的事，您就不要掺和。天色已晚。 晚辈下次再来看望您老人家。老爷子，人已经走了。这个厉景琛还真有点意思，如果他没有伤害七七的话，确实是一个好孙女婿的人选。可惜了，你去盯着他离开。 别让他再接近七七。是。我真希望我还能再撑一撑啊！景琛哥哥，你终于来了，你没事吧？苏老有没有为难你？没有。 苏七，你干什么？苏七，我们好好聊聊好吗？李总想聊什么？我只是……景琛哥哥，景琛哥哥，你不要丢下我，我会迷路的。厉景琛，我不觉得我们之间还有什么好聊的，毕竟我不是你，在有婚约的情况下，还和别的异性一而再、再而三的纠缠。还有，你这么骚扰我，是想向我们苏家宣战吗？ 苏七姐姐，都是我不好，你不要误会景琛哥哥，都是我的错，你要我怎么样才得原谅我？诗诗，来，起来，你不需要向他下跪。苏家虽然大，但我厉家也不怕。苏七，我真是看错你了。我本以为你和苏家这些趋炎附势的家伙们不一样，还不是一样一世欺人？你一世欺人？ 这里谁都可以说这句话，只有你不配说。这三年，我是怎么向狗一样任你们厉家人欺辱？你一个不顺心，居然我在厉家门口跪一天一夜，任人奚落。你难道忘了你妈是怎么看不上我、折磨我，逼我跟你离婚的了？而你又是怎么以世欺人，压着我给白诗诗输血？这些你都忘了吗？这三年。 你们厉家人以世欺人的时候还少吗？苏七，还有你，白诗诗，你那么多次陷害我，你当真以为我会放过你吗？你、你们都是杀害我孩子的凶手，是你们把我逼成这样的，现在要我放过你们？ 哪儿来的脸？孩子的事是我不对，抱歉。你的道歉我不接受，苏七姐姐，对不起，我没想到你受了这么多委屈，一切都是因为我。你可不可以不要为难景琛哥哥？全都怪我，你要我怎么样都可以，只要你能好受一些，让我怎么样都行。怎么样都行，我要你去死，你去吗？ 真的，只要我死就会好吗？对，景琛哥哥，你保重。诗诗，想让我死，看我不整死！真的只要我死了就好了吗？ 景琛哥哥，你保重。诗诗，你让我死，你让我死啊！反正我爸妈都不在了，只剩我一个人活着，你有什么意思？如果我能。
舍得死啊？苏七，你还是不是个人？许氏差点就死了，你知道吗？这不还没死呢吗？你想干什么？离七七远点。苏七，我本来对你还心怀愧疚，但现在看来，可怜之人必有可恨之处。哪怕你再无辜，也改变不了你心肠歹毒的事实。从今以后，我不会再找你，因为我和诗诗马上就结婚了。你说的对，我不会对别人不清不楚的。诗诗这么善良，又一心对我的女孩，我不会再辜负她。白诗诗以后就是我厉景琛的新夫人。苏七，我不管你到底和苏家有什么关系，以后你胆敢再动她一下，我厉景琛奉陪到底。喂，什么？找到了？我们现在过去。上次车祸逃逸的师傅找到了，我们现在过去。景琛，我们什么时候结婚啊？诗诗，其实我刚刚说的。好，我知道了。景琛，怎么了？没什么。我还有点事，就先不送你了，你自己打车回去吧。嗯。老实点，就是你那天开的车，为什么逃？老实交代。我那天害怕呗。看来还是不够老实。要杀要剐随便，但是不会什么的。你很有胆，我很欣赏，就是不知道。等会儿你还能这么做就别打别打别打，我说是白诗诗。是看来还是不够老实。是真的，是真的，我要证据，我要证据。来证据。证据。饶了我吧。处理干净。警察，警察快来医院，诗诗受伤了，正在抢救。好，我马上过来。诗诗，怎么回事？景琛，你可算来了！刚刚我和诗诗正在逛街，突然就出现一个歹徒。他说，你为了苏七抓走了他弟弟，要让我们厉家的人给他偿命，拿着刀就冲了过来。幸好诗诗替我挡了一刀，不然你就见不到你妈我了。他怎么样了？情况不太好，之前因为献血身体已经比较虚弱，加上刀捅的位置刚好在腹部子宫，恐怕以后很难再有孩子了。天哪，我可怜的诗诗啊，都怪我，都是我不好，是我们厉家欠你的，这辈子都还不了了。妈，你冷静点。冷静？你让我怎么冷静？景琛呐，你知不知道，对一个女人来说，不能生孩子是多么痛苦的事情啊！诗诗她已经没有父母了，再没有自己的孩子，你让她以后怎么活呀？我可怜的诗诗啊！伯母，你别难过，要怪就怪我自己，是我命不好。事已至此，我也不想再怨谁了。景琛哥哥，我只有一个心愿，就是嫁给你。事已至此，
我也不想再怨谁了。景琛哥哥，我只有一个心愿，就是嫁给你。我知道我不能再怀孩子了，但厉家不能断了香火，所以景琛哥哥，无论你喜欢谁，跟谁在一起，我都不会过问，甚至还可以把你的孩子当成自己的孩子来养。我只想成为你的妻子，有一个安身立命的地方。我的傻诗诗，你都说的什么话呀？景琛，你还愣着干什么？还不赶紧答应他？我告诉你，这辈子除了诗诗，谁都别想进我厉家的大门。我只认诗诗这一个儿媳妇。妈，你要是不答应，以后也不要认你这个妈了。这就是你想要的吗？是景琛哥哥，我只想成为你的妻子，你会嫌弃我吗？嫌弃？怎么会呢？毕竟你这么善良，我当然会答应你。李总，查到了，白诗诗的账户来款有一项是通过季家的公司账户走的。白诗诗背后的人可能是季家的人。季家？难道是季川？季川现在在哪儿？李总，季川突然去了城南的婚纱店。什么？爷爷，血怎么会呢？医生呢？医生，季琦，爷爷的身体我自己知道，别叫医生了，我都八十了，也活够了。爷爷您别这么说，您一定要养好身体，我才刚接手苏家，什么都还不会呢。没有您，您的孙女是会被别人欺负的。爷爷最放心不下的还是你呀。等你和季川结婚了，爷爷就再也没有遗憾了。老爷子，我已经没有多少时日了，等你和季川结婚了，成家立业了，我也可以跟你的父母有个交代了。爷爷，正经结婚都没穿过婚纱，没想到假结婚做做样子倒是穿上，这也算是弥补了我当年的遗憾。哇，这婚纱简直像为您量身定做的，太漂亮了，快出去让倪先生瞧瞧吧。苏七，厉景琛，怎么是你？你为什么会在这里？季川带你来的，你要跟季川结婚？厉总，我跟谁结婚？貌似跟你没关系吧？苏七，你不能嫁给季川。不能？凭什么？季川没有你看到的那么简单。苏家这几年没落，你就没有想过是什么原因吗？季川是苏家的养子，那么大的利益，难道就一点都不心动？你就没有怀疑过他吗？厉总，没想到你挑拨离间也有一手啊。我跟季川从小就认识，我比你了解。你就非要嫁给他不可吗？对，非嫁不可。好，
好得很，算我多管闲事，以后你苏家有难，别怪我没提醒你。那就不劳烦厉总费心了，我还要和川哥挑婚纱，慢走不送。你怎么厉总又不走了？别告诉我厉总也是来挑婚纱的。没错，苏琪，你别太自以为是，我就是来挑婚纱。诗诗身体弱，我心疼她，所以结婚的事情由我一人操办就好。那厉总您自便，恕不奉陪。慢着，我看你身上这件婚纱很适合诗诗，多少钱？我出双倍，把她给我脱下来。不好意思先生，这款婚纱这位女士已经定下了，你要不再看看其他款式？我就要这一件，三倍。这我……你不用管她，你先去忙吧。厉总为了未婚妻一掷千金，可真是让人感动啊。可是抱歉，我苏七现在最不缺的就是钱。好大的口气，就是不知道等到苏家被人吞并的时候，你苏七还能说出这么有底气的话吗？厉景琛，我再重申一遍，我没有功夫陪你玩这么无聊的游戏，麻烦你离我远一点。那我也再重申一遍，你这件婚纱更适合我家诗诗，把它给我脱下来，我以三倍价格买下来。厉景琛，你能不能不要这么幼稚啊？你脱还是不脱？不脱也不卖。哦，你不脱那就别怪我不客气了。厉景琛，放开他！放开！厉景琛，你放开他！姐姐，没事吧？厉景琛，你能不能不要再纠缠七七了？来的还挺快啊，果然是苏家的一条护主的好狗。你，厉景琛。我不允许这么侮辱川哥，你侮辱我就算了，当初我嫁给你是我眼瞎，我欠骂，但川哥跟你无冤无仇，你一而再再而三地侮辱他，诋毁他，堂堂的集团总裁如此出言不逊，你们厉家就只有这点教养吗？厉总，今天是我和七七试婚纱的日子，我不想因为不相干的人破坏心情，请你理解。好一个郎有情妾有意啊，看来我倒成了碍事的。你知道就好。苏七，那就有劳厉总一步了，我和七七还要继续试婚纱呢，就不招待厉总。好，那你就慢慢挑。川哥，我也有点累了，今天就到这儿吧，我先去换衣服了。好。喂，什么？总裁，按照您的吩咐，已经把白小姐和司机的证据暗中递给苏小姐那边。好，我知道了。怎么了？当年白诗诗陷害你的证据找到了。他白诗诗欠我的终究是要还给我了。川哥，把这些收集到的证据全部都打包好，在白诗诗结婚的那天，我要给她送上一份大礼，让她终生难忘。宝宝，你等着，妈妈很快就会为你报仇了。
景琛，怎么了？你很紧张吗？其实我也有点紧张，咱妈已经在路上了，时间也快到了，我先去准备一下。嗯。苏琪，你难道真的一点都不在意我了吗？恭喜恭喜啊！谢谢，里面请啊。恭喜。我倒要看是谁敢在婚礼上大闹。你是谁？穿成这样来参加婚礼，你知不知道这是谁的地盘？怎么，几日不见，您不记得我了？这声音，你是苏七？好久不见。我是苏七。祝贺二位新人，下面有请二位新人交换婚戒，来，掌声。Walking up alone and crying, 내 외침을 던져 헤엄할 수 없는 비 주로부터 숨겨 Running to 수치 수치? 这是我和景琛哥哥的婚礼，你为什么会来这儿？请你离开。你大婚，我当然是来送礼的。礼放下，你人可以走了。如果不是真心来参加我的婚礼，请你赶紧出去，否则别怪我对你不客气。苏琪，你是来抢婚的，晚了。你们厉家的人还真是一样自作多情。苏琪，给我下来！各位，我是苏七，厉景琛的前妻。前妻啊，今天是厉景琛和白诗诗的好日子，我不是来抢婚的，而是送给这一对新人一份大礼，还请各位跟我一起见证。厉景琛，我要让你好好看看你的未婚妻究竟是个怎么样的人。这是300万，我要你撞苏七。这个贱人想花500万要我的命，我就让他知道我的厉害。这是几天前白诗诗买通货车司机试图撞死我跟季川的电话录音。这些图片是白诗诗这些年来私下大额支出。恰好我很感兴趣，所以我就一个一个查了查，还真发现了不少有趣的事情。闭嘴，你闭嘴。景琛哥哥，这都是假的，都是他找人害我的，我什么都没有做，我没有做。你继续。哼。王医生，只要你跟景琛说我是因为车祸导致身体虚弱，并且是 RH 阴性血液，全市只有苏七的血跟我适配，这卡里的500万就是你的了。这么多啊，梅小姐，我拿着吧。我向来奖罚分明，不过你要记住，当初我假装出车祸的事不能让第三个人知道，否则我会让你和差点反水去帮苏七的司机一样，死在荒郊野岭，被野兽吃得一干二净，死无全尸。是。这不是真的。不，这不是真的。这不是真的。景琛哥哥，你相信我。是真是假我分得清楚。苏七，你害我害得还不够惨吗？你为什么还要这么污蔑我？别急呀、啊，这才哪到哪儿啊，精彩的还在后面呢。苏七，你为什么要害我的孩子？这是白诗诗假装流产的戏码。这三年，我在厉家没少被这种拙劣的手段污蔑。可笑的是，厉家居然没有一个人看得出来，而我却失去了我的孩子。苏琪，是我不好，你不要放了，我求求你把他关掉好不好？我求你了，你把他关掉，你不要再放了。
白石石，我说过，你欠我的，总有一天我会全部拿回来。对了，差点忘了，我在调查白石石的时候，恰巧发现了一件有趣的事情。三年前，厉景琛被仇家追杀，差点因车祸丢了性命。是一对年轻夫妻救了你，还因此身亡。可是你知道这车祸幕后主使是谁？苏七，你闭嘴，你闭嘴！锦城哥哥，当年我父母是救你才死的，我不想他连这个谎言都编造。锦城哥哥，你跟他走，好难受啊！锦城哥哥，你赶紧把他赶走！锦城哥哥，本身是你竟敢骗我！完了，全都完了！锦城哥哥，锦城哥哥，你原谅我，我只是太爱你了，我够了。白诗诗，这么多年，当初车祸是假，受伤是假，你为了让我离心，连亲生父母都设计。亲生父母，他们算什么亲生父母？在他们眼里，只有于中，只有厉家。从小我就知道，我只是个下人的女儿，是个低贱的人，所以从那一天起，我就发誓，这辈子我一定一定要成为厉家真正的主人。为了嫁给我，你买凶杀人，多次陷害苏七，让我误会她，伤害她，甚至失去了我们唯一的孩子。不是这样的，锦城哥哥，不是这样的。锦城哥哥，我这么做全都是为了你。为了我？你爱的不是我，是李夫人的位置。锦城哥哥，你什么都不知道。是苏七，你跟他在一起只会给你带来灾难，甚至还会威胁到你的生命。我这么做都是为了你呀。所以你究竟是受谁指使？说实话。锦城，我。谁是白诗诗？他。白诗诗，你涉嫌多次买凶杀人，现在对你依法传唤，请你跟我们走一趟。我没有，我没有。锦城哥哥，锦城哥哥，看在我父母的份上，救救我。救你？可以。告诉我，谁指使的你？告诉你，你就能救我吗？我说，还愣着干什么？带下去！舒七，苏七，你这个丧门星，你害得我们厉家还不够吗？今天居然破坏了婚礼，让我们厉家颜面尽失！妈。妈，你怎么样？好点了吗？景琛，你快把诗诗给绑出来！你那么虚弱，哪经受得起啊？景琛，妈，我们厉家对白诗诗已经仁至义尽了，不然就凭当年我差点死了那件事，我都不会放过她。这好端端的家，怎么就成了这样了？是苏七，是苏七这个扫把星，他是诚心跟我们厉家过不去啊！妈，苏七也是受害者，他报仇也是应该的。好了，礼送到了，这场闹剧该结束了。姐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你难道还嫌我们厉家闹得笑话不够吗？苏青，恐怕你们早就忘了，今天是你们厉家大婚的日子，也是我死去的孩子第49天。既然婚礼办不成了，那就给我死去的孩子办个葬礼。
妈，你醒醒，妈！宝贝，看到了吗？妈妈帮你报仇了。苏七，对不起，我这些年你受委屈了。其实也不全怪白诗诗，这所有的一切还是因为你从未相信过我。迟来的深情比草贱，我是来送礼的，礼送到了，我也该走了。厉景琛，从此以后你我再无瓜葛。你以为你跟七七挑拨我们的关系他就会信吗？早晚有一天会揭穿你的真面目。好啊，我等你。哎，白诗诗，起来，有人保你。是景琛吗？景琛哥哥来保我了吗？是你。你来干什么？我已经不是厉家的人了，帮不了你了。苏七这么对你，你不想报仇吗？我想，我当然想，我恨不得杀了他。那么我可以帮你啊。你帮我？你怎么帮我？你要是能帮我，当初那几次车祸用不着我出面了，连证据都没处理好，害我被苏七抓了个现行。苏七过几天就要结婚了，你的婚礼被他搞得一团糟啊，你不想还回去吗？算了，反正我机会多的是，如果你不愿意，我找别人。我干。这才怪呀。我只有一个要求，就是苏琪必须死。你的这个要求正合我意。厉总这是要干什么？上班家门口堵，下班路上追，厉氏这是要倒闭了吗？你这么闲，打开看看喜不喜欢。厉总，东西请你全部都带走，我苏家不至于买不起这些东西，我苏七也不需要你的礼物。我在追你，这些只是我的诚意，你如果不喜欢丢了就是。追我？你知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？苏七，我们重新开始好吗？我一定会好好补偿你。怎么这么久了记性还这么大？不过我喜欢你。七七呀，是谁来了呀？苏爷爷。是厉家的小子。哼，真是稀客呀。今天来我们苏家是有什么要紧的事情找我们家七七吗？苏爷爷，我来是来和七七道歉的。这三年很多事我误会了七七，现在很后悔，所以。既然你们离婚了，过去的事情就让它过去吧。受了伤的心再怎么愈合都不可能和从前一样了。我知道，我只是想。我知道年轻人，你是真心来道歉的。但是七七马上就要和季川结婚了，你知道吗？季川，送一份请柬给他。是。后日就是七七和季川的婚礼，欢迎小厉总赏脸啊，祝福他们。好了，
时候不早了，季川，你送小丽总出去，七七，扶我上去。厉景琛，我希望你以后不要再打扰苏七了。怎么，怕我抢走苏七？你就这么不自信？你以为我不知道苏七心里还有你吗？但他还是选择嫁给我。你想知道为什么吗？苏爷爷最大的心愿就是看见他和我结婚。后天的婚礼，如果你来，我们欢迎。但我希望婚礼能如期举行，不然苏七这辈子都不会原谅你。号我带到了，厉总，我就不送了。过去吧。感谢你特别邀请来见证你的爱情，我时刻提醒自己别逃避，拿着细节一步一步走进大厅进不去的场地，可惜这是苏七，我要你死。小心！都若好运曾是天空的一幅影，能不能再听一听，听你的声音？就算是叛逆，抓住他！李景琛。李景琛，医生，抓住他，医生呢？快来人呐！救命啊！有人吗？医生，医生，救护车，救护车！什么？景琛，你为什么要替我挡道？我怎么可能？我让人杀害你呢？苏七，对不起。如果云层是天空的一封信，能不能再听一听？老爷子，救护车，救护车！然后你过路，爷爷，七七，放心吧，肯定会没事的啊！医生，他们没事吧？老人家还好，就是受刺激晕过去了，很快就能苏醒。那就好，那就好。不过那个年轻人刀捅的位置比较刁钻，刀捅的位置很刁钻，差点就到了心脏，真是惊险。还好抢救了回来，只要平安度过今晚，就没有生命危险了。李景琛，你怎么这么傻？苏琪，对不起。景琛，景琛，景琛，是你，都是你，是你害了我儿子躺在这里，你有什么资格站在这里？你滚，你滚的！七七，我们走吧，老爷子也需要人照顾。景琛。七七，白诗诗已经抓到了，我安排了人盯着，以后不会再有这种情况发生了。川哥，我是不是真是丧门星啊？只要接近我的人都会变得不幸，当年我爸爸妈妈就是，
现在我爷爷也是因为担心我，还有厉景琛。不许胡说了，你看我这不是好好的吗？可是我现在真的很慌，总觉得有更大的事情等着我。没事的，琪琪，有我在，谁都伤害不了你，哪怕是我的亲生父亲也不行。季先生，都办好了，老爷子活不过今晚。好。我筹划了18年，终于可以收网了。苏家该姓季了。苏老爷子。苏老爷子，苏老爷子，快来人啊！苏老爷子，苏老爷子不行了！爷爷，医生，医生，爷爷，我的爷爷怎么样了？苏小姐，老爷子的瞳孔已经散了，我们尽力了，节哀。不可能，你在骗我，是不是爷爷在开玩笑？爷爷，你不要动我了，你一定是在动我。苏七，你一定是在动我。你冷静点，你冷静点。醒醒！你们不是说老爷子已经没有问题了吗？怎么突然就这样了？这种情况我们也不知道，还需要进一步检查。查，给我查，到底谁害死的老爷子？景琛，你醒了，怎么样，疼不疼啊？妈，苏琪呢？都什么时候了你还问他？要不是因为他，你会躺在这儿吗？妈，他没事儿，那就好。景琛，我告诉你，以后离苏琪远一点，他就是一个扫把星。可是自己的爸妈不说，还差点连累了你，现在连自己的爷爷都给克死，他真的就是坏人精。你说什么？谁死了？就是苏氏集团的董事长，苏琪的爷爷。景琛，景琛，你要去哪儿？你还受着伤呢，景琛。苏琪，别怕，我来了。景琛，爷爷，我有事找你。老爷子的死，我应该知道是谁做的。谁干的？季中天，我的亲生父亲。这是他所有的犯罪证据，我都收集起来了。为什么给我？放在我这不安全啊，要是被发现了，我和琪琪都活不了。你就这么相信我？我得了肝癌，晚期，活不了多久了。等这件事情完成之后，你可得替我好好照顾琪琪啊。不用你说，我也会照顾她的。
照顾好自己。如果可以，我又怎么会把他拱手让给你？厉总 ，U 盘里的证据和线索已经收集起来，是要现在就爆出来吗？季中天这个老狐狸，筹谋了这么久，肯定防着一手。我们要在他警惕性最低的时候再动手。况且，七七现在还没有调整过来，我现在贸然出手只会打草惊蛇。这样，你派人暗中盯着季中天，有什么异常状况立刻向我汇报。还有，务必保证季川和七七的安全。是。前几天还跟你爷爷下棋喝茶，没想到节哀顺变吧。老爷子虽然走了，但是季叔叔还在。你从小和季川一起长大的，我呢，一直也能把你当亲生女儿来看待。有些话虽然不合时宜，但是我还是要说出来。季叔叔，您说。爷爷虽然走了，但是我们这些人还要继续生活下去。苏氏集团几千人也要吃饭的，所以苏氏集团不可一日无主。你呢还年轻，董事会那帮老家伙们不会太相信你，所以我建议由我暂时来代理苏氏集团董事长一职。我会安排季川好好陪你，你好好调整，等你调整好了，我再把集团还给你。季叔叔，你放心，我不过就是代理，你才是苏氏集团唯一的合法继承人。不行，爷爷说过，只有我能代表苏氏。爸，苏爷爷刚刚去世，苏七还没有调整好，你别为难他。什么难不难的？我要不是看在我从小看他长大的份上，我才不管这个闲事呢。苏七，你还是不相信我是吗？那好，那你就不要怪我先礼后兵了。季叔叔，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诸位，我也不想出此下策呀，我也是被逼无奈。老爷子走了，我也很痛心，但是国不可一日无君，苏氏集团不可一日无主。就他苏七这么一个不学无术的黄毛丫头，他能带领好苏氏集团吗？不能，不能。所以，为了苏氏集团的稳定和发展，由我来暂时带领苏氏集团董事长一职，保住苏氏集团。你们同意吗？我知道，季总，这个事情事关集团的生死，大家谨慎一下也是对的。不过，我看这个地方风景不错，适合做坟地。我很担心你们今晚能不能安全的到家。我也知道你们都是集团的老功臣，我也希望你们现在能做出一个正确的决定。我不会亏待一个对我忠心的人，我也不会放过任何一个可能威胁到集团利益的叛徒。季中天，你就是一条被主的狗，苏荣生前对你多好啊，把你自己的孩子当成自己的亲孙子一样。苏老爷子刚下葬你就想上位，我第一个不支持。对，季承天，你还有没有良心？陈叔，李叔，七七别怕，李叔挺你。还真有不怕死的啊。好，我就让你们看看背叛我的人是什么下场。哼，住手。怎么了，我的好儿媳？你想帮他们吗？季叔叔，这是我最后一次叫你季叔叔。没想到，你居然是这样的人。
你不就是想要苏家吗？好，我让。李总，季中天那边行动了，在墓地将所有人围起来，逼夫人让位。哼，这个老狐狸，终于有人按捺不住露出马脚了。你立刻安排内部的人员记录下了一切，另外安排记者着重苏氏变动，舆论压迫季中天，拖住他几天，确保苏琪的安全。是，季琪，等我。好，我让。这多好，早点配合我，省得大家担惊受怕。但是我有两个条件。说。第一，我要你让所有人都安全回家，不追究任何人，找任何人的麻烦。好，我一向宽以待人，我答应你。第二，苏氏不是说让就让的，牵扯各家利益，不可能今天就完成。我要你召开董事会，召集所有媒体，完成苏氏的转交仪式。苏琪，你不要跟我耍什么花样。我知道你想找更多的人来帮你，但是我也告诉你，转让书我都带来了，只要你一签字画押，你觉得你还能翻身吗？苏氏是爷爷的心血，我不可能不明不白的给任何人。你要是不同意，那就没有什么可聊的了。你有本事把在场所有的人都控制了，但是今天的话不能向外说。季总，记者来了。该死的记者。好，我答应你，不过今天你要把这个字签了，否则你提的条件全部作废。好，我签。继续。好，都散了吧，大家都散了。七七，我们走。七七，我是你老子，你为什么这样看着我？苏爷爷的死是不是你做的？季川，为上位者不能心慈手软，你就是心太软了，所以你成不了大事，你这个毛病要改一改。你不是答应我不动苏七的吗？你怎么就非苏七不可了呢？你为什么要喜欢一个离过婚的破鞋呢？过几天老板，我只要苏七。我知道了，我向你保证，只要苏七老老实实的，不会碰他。不过我也要提醒你，你要是真的喜欢他，就把他给我看住了，否则别怪我手下无情。知道了。盯着少爷，别让他做傻事。是。苏荣啊，苏荣，这兜兜转转，苏氏又是我的了。苏小姐，我们也是奉命行事，请您配合。怎么，苏氏都给你们了，你们还想怎么样？七七，季川，我问你，季中天做的这些事情你知不知道？我，对不起啊，七七。到头来我居然没有一个可信任的人。七七，你别这么说。你别碰我，碰我。我这都是为了你好啊。为我好？为我好，你们在爷爷死后就开始抢我的家产，是不是爷爷的死跟你也有关系啊？七七，你冷静一点。我怎么
是我爷爷，我唯一的亲人啊，季川。爷爷待你不薄，你为什么要这样对他？七七，你听我解释。我，七七，七七，七七，跟丢了。我要你们干什么吃的？务必确保他的安全。还有，继续给季中天施压。苏七，你一定要等我。谁？好点了吗？川哥，爷爷的死真的跟你没有关系吗？我发誓，爷爷真的不是我害死的，我也是刚刚才知道的。你走吧，我不想再看到你。七七，你好好休息。照顾好苏小姐。是。你们囚禁我？抱歉，我们也是奉命行事。据悉，明天上午十点，苏氏集团代表人季中天季先生。明天，季中天就要宣布苏氏易主了。七七，你还是别去了好，不然我怕我保护不好你。我现在哪还有说不的权利？这里哪不是季中天的眼线？恐怕明天我连现场都进不去。七七，你别这么说。怎么？我说错了？那明天我能去吗？七七，那还有什么好说的呢？好了，到时间了，你该走了，我要休息了。七七，七七，如果当初不是厉景琛救的你，而是我，你会不会也喜欢上我呀？我知道了，七七，你放心，你想要的我都会给你，哪怕是我的命。厉景琛，你怎么来了？还好你没事。你的伤口没事吧？好些了吗？什么意思啊？想不想拿回苏氏？我今天苏氏来了很多人，有很多媒体，你可是苏氏唯一的继承人，要穿得漂漂亮亮的。我有什么话等回来再说，先去拿回属于你的荣耀。景琛，谢谢你。这么重要的日子，这个苏七怎么还没有来啊？就是，难道他不知道如果他不来的话，就等于自动放弃董事长一职的竞争了吗？那他当时还要求那么多，这不是全都给别人做了嫁衣吗？这个季中天老谋深算呀。季董，到时间了。这苏氏集团的苏七怎么还没来啊？这么大的苏氏，他当真不要了？我看呢，是有人不想他来。哼，这个卑鄙的小人。大势所趋，我们还是自求多福吧。就这么算了？那就看苏氏的造化了。好了，既然时间已经到了，我就不等了。接下来我宣布，
我就说苏七能行吧？你怎么出来了？去吧。让各位久等了，我是苏七，苏氏唯一的继承人。季叔叔，别来无恙啊。哦、哈哈哈哈，来了那就坐坐。哈哈，多谢季叔叔关照。既然人都到齐了，那我们继续吧。刚刚说到哪儿了？刚刚季中天说要宣布什么事儿。老季，现在琪琪来了，你怎么不说话了呀？没错，我是有事情要宣布。苏七已将苏家人在苏氏集团 55% 的股份都转让给了我，这就是转让书。所以从现在开始，我就是苏氏集团最大的股东，那么这个董事长的位置也应当由我来做。这是被胁迫下才签的，做不得数。对，你有证据吗？没有证据可不要乱讲话呀，媒体朋友们都在这呢，我这可是有白纸黑字的转让书，而且还有苏七的签字，这都是法律认可的证据。你，季先生说的没错，应该用证据说话。厉总，你到底帮谁啊？我只是觉得季先生说的话很对罢了。相信我吗？证据想有就有。厉总，我劝你不该管的闲事不要管。抱歉，事关七七，这个闲事我管定了。我看这地方风景不错呀、啊、适合做坟地。我很担心你们今晚能不能安全的到家。没想到这个季先生平时看起来挺老实的，背地里竟然是这样的人。你怎么会有这个？前几天听说苏爷爷去世，我去祭拜了一下，没想到居然让我碰到了一出大戏。那能说明什么？你们是什么人？想干什么？别动，季中天，你涉嫌杀人，请跟我们走一趟。你们搞错了吧？我什么时候杀过人？18年前，我父母的死；3年前，设计我出车祸，弄错了人，导致杀死白诗诗的父母。这些年，多次指使白诗诗设计我，甚至还买通医生，给我爷爷下药，将我爷爷害死。季中天，你真该死！完了，全完了。证据李先生已经给我们了，现在依法对你进行逮捕，带走。各位，季中天违法犯罪，这根本不作数。我宣布，从今天开始，我将胜任苏氏集团董事一职。诸位有异议吗？没有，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很好。是你，是你把证据交给厉景琛的，你们早就密谋在一起了。我是你爸爸呀，你竟然背叛我！我早就告诉过你，你敢动七七，这是我忍不了的。
所以你就联合他们来对付我？你个白眼狼，你知道吗？我密谋了这么多年，全毁在你手里了。你有把我当是你儿子吗？从我记事起，就是苏家人培养我长大，而你呢，永远不会对我有一个笑脸。别以为我不知道，母亲就是被你害死的。闭嘴！你知道我为什么要这么做吗？所以你就伤害了我吗？你懂什么呀？他心里一直都还想着苏月，他恨我，而且他还要把我谋害苏月的事情告诉苏月。你说我能放过他吗？你简直就是个畜生！你以为没有我的筹划，苏家会养你吗？我宁愿我是孤儿，也不是你生的。这样的话，我就不会看到你害了那么多人的时候，懦弱的不敢开口说出真相。苏爷爷也不会被你害死。你个逆子！从今以后，我们断绝父子关系。你就好好的在监狱里，为你的罪行忏悔吧。你给我回来，混蛋，畜生！川哥，厉景琛，谢谢你为我做这些。琪琪，我知道，我以前做了很多伤害你的事，让你受委屈了。我不奢求你的原谅，也尊重你的决定。我就希望你能给我一个重新对你好的机会。对了，今天的证据是季川提供给我的。川哥，对不起，川哥，景琛都告诉我了，是我误会你了。对不起。傻丫头，说什么对不起啊？我不是跟你说过吗？我会一直保护你的，谁也伤害不了你。川哥。好了，不许哭鼻子了啊。你现在可是苏氏董事长，有损形象。哎，说话就说话，别啰啰包包的。川哥，为什么不让我在苏家给你留个位置？我就不去苏家了。为什么？那你打算去哪儿？他虽然不是什么好人，但名义上他还是我的父亲。我们都知道，他是他，你是你，你们是不一样的。从我记事起，我就一直在苏家。反正世界那么大，我想去看看。可是……别可是了。难不成你要让他一辈子待在苏家不成？可是别可是了，难不成你要让他一辈子待在苏家不成？好吧，七七就交给你了。放心吧，我告诉你啊，你如果再敢欺负七七的话，天涯海角我也会赶回来揍你。七七。怎么了，川哥？没事了，你们快回去吧，苏氏还等着你们主持大局呢。嗯。没办法陪你一辈子，只能把你交给厉景琛。如果有下辈子，我比厉景琛早一步救下你，你会选择我吗？苏总，一年过去了，您对我的表现还满意吗？我们的复婚你考虑的怎么样了？七七，好久不见啊。